我是你们爱玩游戏的叮当呢。我的游戏搭子女电视人在楼上呢，咱可不是普通人，必须不走寻常路呀，从这边跳上去，顺着楼梯呢往上爬，来到窗户边上。我看看女电视人在干啥呢？哦，原来是在厨房捣鼓早餐呢。趁他还没有发现我的话呢，咱就偷偷的从窗户这边溜进去。得小声一点，再把窗户门给关上。得蹲下来，静悄悄的靠近女电视人。他还没发现我呢。哎呦妈呀，你咋知道我来了呢？叮当，你是来搞笑的吧？刚才你开窗户门的时候，我就已经听到声音了。刚好呢，家里的牛奶喝完了，你帮我去楼下的超市买一瓶吧。行，看来下次呢，开窗户门的时候得小声一点啦。叮当，你速度快一点嘛。好，我知道啦，我这不就下去了吗？走，到对面的超市买牛奶去了。牛奶放在哪儿呢？这是纸巾和番茄酱来着。肯定在冰箱里吧？怎么回事？牛奶怎么还卖完了呢？不会吧，我可是特地下来买的耶。老白兰，嘿，兄弟，知不知道哪里还有牛奶呀？哟呵，居然还不理我来着是吧？马桶特工人，你知不知道牛奶放哪呀？我去，怎么都不理人呢？好吧，我还是去收银台问问吧。等等，桌上放着的那瓶是牛奶耶，看来是超市的最后一瓶了呀，实在是太抱歉了，监控兄弟，我可是非常需要这瓶牛奶的，真的是很抱歉了，看来呢只能先让给我了呀。嘿，老板，这瓶牛奶我要了。好的，没问题，请您拿好了。OK， 买到牛奶了，可以回去找女电视人了呢。我现在的话呢，得原路返回了，先把牛奶给丢上去，我再从这边跳上去，再爬手扶梯回到窗户边上。呀呼，女电视人，我把牛奶带回来了，我们可以一起吃美味的早餐呢。我一睡醒就该找你了呢，肚子正好饿了呢，看看你准备了什么好吃的。有蛋糕呢，叮当，你快过来呀！别呀，这么多小伙伴们看着呢，我可是会害羞的。什么声音呀？我去，居然是机械马桶。哎呀，叮当，你快把它给消灭掉。得嘞，放心吧，有我在呢，你是绝对不会受到伤害的。机械马桶，让你尝尝我喷火枪的厉害，怎么样？感觉到火辣辣的吧？你这火真的是一大清早呢，就打扰了我和女电视人的幸福生活，这不妥妥的找揍吗？好啦，搞定了，女电视人，我们可以一起享受早餐了呀！谁在敲门呢？到底是谁呀？这么不识相！我去，又是你们，没完没了了是吧？女电视人，你先搁这待着。我先出去呢，把那些家伙全部都清理干净。电锯马桶、导弹马桶，还有你挡在门边干什么呀？快给我让开！哟呵，这背后还有一个电锯马桶呢，看我的吧！你给我让开一点，别挡在门口了呀！走你！女电视人，此地不宜久留了呀！越来越多的马桶大军来了，先把这个家伙给挪开。好啦，走吧，女电视人，我先把你带到1楼去，比较安全一些呀。我的天哪，这火势也太猛了吧！叮当，等等我呀！哎呦，好痛呀！快帮帮我！好的，放心吧，女电视人，我一定会保护好你的。叮当，怎么样呀？都清理干净了吗？没问题了。好险呀，幸好你没受伤呢。等会儿等电梯上来了，我们就赶快先下1楼吧。对了，女电视人，外面呢肯定有很多的马桶大军呀。为了安全起见呢，你先在1楼等着，我待会儿呢再回来接你啊。
好家伙，没想到呀，居然会是电视版的无双战神和电锯马桶王呀！看来敌方的实力也不弱嘛。哎，看来我得加强输出了呀。废话不多说，先换个武器先，把这个普通的马桶先给想办法给解决掉。好了，接下来的话就是无双战神和电锯马桶王了呀。哎，还有你，得嘞！哎，我脚差这么一点点呢。叮当，你快来帮帮我呀！哟，差点忘了，你电视人还在里面呢。哎，从这边过去。嘿，你电视人，快这边来。那边的话是出不去了，火势实在是太大了。嘿嘿，叮当，谢谢你帮助了我。哎呀，别整这出了呀，咱俩谁跟谁呢？走，带你去吃美食喽。